风险越大，回报越大。敬请欣赏。危险的心声，万籁共鸣。站长，别急。由我提问了。好口，不分。准备下注。希望世间纷争不再。清晰，回响。开始评估。小心。行情铺对啊，逛长逛短就是成功的秘诀。期待你的应答。说答案。0分。存在即被知识及尺度，穷尽真理，根除谬误。让我压中了。0分。猴子已经掷下，一无所有，或者赢下所有。买了，别出千啊！小心，别出千啊！买了。好口，不分。清晰，回响。站长，精算时间到。说答案。0分。让我压中了。猴子已一无所有，或者赢下所有。小心。开始评估。去吧，站长。由我提问了。好口，不分。存在即被感知，知识及尺度，穷尽真理，根除谬误。买了。0分。不分。精算时间到。对啊，逛长逛短就是成功的秘诀。说答案。0分。稳住。你之死。小心。万籁共鸣，清晰，回响。期待你的应答。好口，不分。买了。猴子已经掷下，一无所有，或者赢下所有。存在即被感知识及尺度，穷尽真理，根除谬误。小心。0分。不分。低风险高收益，行情铺爽。对啊，逛长逛短就是成功的秘诀。买了。由我提问了。说答案。0分。小心。猴子已经掷，一无所有，或者赢下所有。就陪你玩玩。
希望世间分金星回响。站长，别急，去吧，站长。买了，期待你的应答。好口，部分。准备下注。小心！存在即被感知识及尺度，穷尽真理，根除谬误。买了，没轻没重。骰子已经掷下，一无所有，或者赢下所有。小心0分，部分。低风险高收益，行情突发。对啊，逛长放短就是成功的秘诀。说答案，0分。就陪你玩玩。买了，金星回响。站长，别急，清算时间到。由我提问了。好口，部分。